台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和大家做伙来摆一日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一日，咱生活中嘛常常讲会到，这里就是石，石头的石，有人说的石。石是一款的矿物，真正的物件，像咱讲石头、蒜石。另外，石头做的物件，咱讲石刀、石狮。古早一石是十斗，像咱讲一石米。若文音读做石，像咱讲玉石。另外，搁一个音读做社，像咱讲社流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刀石，就是挖刀石，一般用刀石来挖刀仔。第二个词石狮，就是石头雕刻的狮仔，一般在伫咧庙的门骹口，或者是古早大官府的门骹口，拢看会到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和石头有关系俗谚语，像咱讲挖过三块刀石，红在心肝抓袂着。另外，阁有用别人的拳头宝来争石狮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，石提供予大家参考。